希望让我飞去欧洲啊，那是肯定的、啊，星辰。而且星辰，你的名字我喜欢啊。我国二还国三那年玩天堂二，我的 ID 叫独缺星辰，你赚到我以前的 ID 了。那你昨天唱歌的时候唱千本幼女，然后就被敲门了，哈哈哈哈，真的假的、啊、阿修？敢有没有拍影片啊，修？我好想看哦。向着小学全速。FBI Help me！ 警察临检哦。哦，那是真的真的危险嘞、欸，那你要小心点啊。敢，你们确定你们遇到的是警察临检，不是 FBI 吗？看怎么那么好笑。我先躲厕所了，还要有人替你挡啊，嫩。大玩保底，不是你这么快就保底了吗？兄弟，没问题吧？只要你是个公联的玩家，你终究还是要保底的。好啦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次全新的角色哈。咱们这个公主连接公主祭典终于推出了一加一大于二哈，小朋友才选择。哎，我们一次把姐妹洞给带回家。好的，这是我们公主连接游戏以来第一次的这个双人组角色。然后这个角色的话，目前单纯论强度来讲的话，好像中规中矩，在公主祭来讲没有到特别的强。当然，老话一句，公主祭不抽谁傻逼，加上又这么婆，不管是姐姐初音、还是妹妹小刊、我们总有一个大人，那肯定是要把两个人都带回家的、那我们这边来看一下初音 and 刊的技能、好，物理位于后位，发挥出真正羁绊力量的要好姐妹，能使用当敌人数量越多，威力越会提升的攻击技能，以及强化周围伙伴的技能，将阻挡区域的敌人一扫而空，感觉也是个打多目标的吧。三目标最强嘛，所以跟泳装大姐头差不多嘛。那其实应该多少还是有刀可以使用吧。不过我有听那个日本玩家说，就是能用的场合其实比想象中少不少了。一技的话是星光射击，对前方圈敌人造成中幅的物理伤害，并中幅度的回复自身 TP， 所造成伤害与 TP 的负量将会因范围内的敌人。OK， 多目标用的。然后姐妹连结，这个好危险。小幅度提升自己周围所有我方的物理攻击力、暴率以及爆伤。可这个范围大吗？这包前排，比如说公主灵等等之类的，吃得到吗？是不是吃不到啊？因为离太远了。所以这招基本上吃到的只有一样是后卫的角色，对不对？这是大复活用的 ，OK。不过这些都不是重点吧，各位。身为第一只买一送一的角色，我们不能不抽吧？我看到卡面就决定一定要抽烂了。来了，各位，星辰是我们这个第一次给我们代抽的，保证让你终身难忘啊，星辰。肯定终身难忘啊，都被做成精华了。走吧。等等，五十抽内带走了，让你终身难忘。希望让我飞去欧洲啊，那是肯定的、啊，星辰。你看看前面六位干爹，大家战绩都还不错啊，没有人保底啊。怎么可能？你跟他们六个不一样，轮到你就。而且星辰，你的名字我喜欢啊。我记得我国二那年，我国二还国三那年玩天堂二，我的 ID 叫独缺星辰。你赚到我以前的 ID 了。我记得我国二国三还高一的时候，我那时候在玩天堂二，然后跟了一群，跟有一次去天堂二的玩具，然后那次玩具都遇到一些那种看起来就那种流氓大老板，觉得害我倍感压力，但他们都对我很好。星辰啊，下次城战好好打啊，来啦，拎洛奇啦。我曾经也被叫过星辰啊，你竟然跟我有过同样的外号，那我觉得你是欧到不行。那我叫过光武者吗？有啊，我啊。光武者就很帅。星辰，不要啊，星辰，你这个名字我觉得取得真的不错，我蛮喜欢你这个名字啊，你这个名字不该倒下啊。可梁文斯是不是有人在钓鱼啊？学他怎么了，皮哥？说出来。什么都没抽到啊，可恶，宝石还没了哇，皮哥很稳呢、欸。皮哥是不是变很多次了、啊？现在反手很高啊！你也没变很多次啊，你没变50次而已。屁松比你多两倍。在我们谈笑的过程中，星辰他快，难道真的要给你永生难忘的画面了吗？永生难忘的画面，一辈子都不会忘记的回忆，就是大玩的初体验。星辰，你冷静，你冷一下，第一次总是比较。
有了。后面都放可罗了，这里只能抽到可罗了。还敢和大王以前同名吗？反正以前取过很多中二的 ID 啦，但以前觉得那些 ID 很帅、欸，你就觉得取那些 ID 干好帅，我怎么可以想到这么帅的名字？然后再回去看一下曾经的自己，哎，我长大了。哎，星辰，还有40，你还能起舞吗？还是你就要化作成星辰？你被臭了是不是？有人在冲你是不是？对，有人在臭你啊！还有个叫凌晨的一直臭你，还有这个脱下浴衣的四十瓦老师，你好危险！凌晨在聊天室吗？凌晨出来！凌晨在吗？打球啊，凌晨！打球了，打球了！他又同步变成新成龙了吗？啊，刚刚那有点太强了。啊，娜娜有，有本来明天想来我家黑皮，但明天我不在。还是室友，明天我们来黄金交错啊！你明天上来台北，我去台中古关泡温泉。新城好像，那我帮你喂猫是不是？哎、欸，可以耶、欸，有，把我钥匙给你，你帮我喂猫。完了，新城。我操！你这画面也太多零了吧？五只，干聊完是要 hashtag 难忘了吗？不会啦，星辰，你要相信，这里只要你这抽下去有读取，你就不亏，你就省了更多的母猪屎。只要这十连下去抽到，就不算保底啦。来，让我看你的实力，读取。Nope. Nice 啊 ！hashtag 难忘。我很抱歉，哎哎，抽到金了，270 hashtag 难忘。大丸终于正常发挥了。不要啊，彭爸，你有想过星辰的感受吗 ？#hashtag 难忘 ，#hashtag 流星，星辰一辈子忘不了了吗？星辰，八八八八八八八，星辰倒了，啊，把你狠狠的换出来喽。也是啦，至少你有吧，至少你曾经拥有过，把你换出来喽。来呢。你看，不亏吧？至少你曾经拥有。